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青椒。今天呢，我要去动物园，所以就跟着我一起去动物园吧。今天天气超级好，我现在已经坐在去 Suzuki 的火车上了。等会儿呢，我们就要通过坐 ferry 去那个动物园。你看这个阳光真的很好哎。到啦，这个就应该是我们去的船。这个就是美丽的悉尼歌剧院，可以搜视图超过我们的快艇，它快要超过我们了。我们到啦，这个就是那个缆车的房子，我们要坐缆车上去。我们现在已经在缆车上面了，后面的别人的缆车，前面也是别人的缆车。他要走了，他要走了，有点紧张。我们上来了，好美哦，好美哦，好美哦！你看那边就是海港大桥，这边就是 Westfield 那个塔，这个是别人的缆车门。那边好像有人在介绍动物。我们到上面了，这个应该是出去的那种 souvenir 的商店。可是我们才刚刚进去，哎，难道有点问题吗？我们要去看考拉了。你看他躺在那儿，看到了吗？就是他，就是他。这儿也有一个，他在吃树叶。哦，这里也有一个，好可爱哦！它们都团在树上，我觉得它有点像灰色的熊猫。圆滚滚，它好像睡着了。这个考拉需要接客，因为大家要跟它拍照，所以你看这个考拉，它会比其他的刚刚的考拉要干净一点。科莫多龙。这应该哦，这是蜥蜴，噔，在那，看到了吗？就是它躲在树荫下在睡觉，都不跟我互动一下。这只鸟从我的面前经过，有没有感觉像来到了中国的动物园？有2个猩猩哦，后面还有好多猩猩。它在走路。他在爬，他真的有 chimpanzee 走起来的感觉。有一个孤独的背影，他也开始走了。你看，这是一只开心的金刚，它好厉害哦！这个肱二头肌应该很厉害。这个金刚呢，就是孤独的背影。那边有个孔雀在开屏，哦，为什么看不清？黑黑的，看到了吗？我们可以在这欣赏围观小朋友，哎，他好像看到我了，哦，他是看到这一个老爷爷，他以为是来喂食的吧？他好肥呀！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像鸵鸟。大的鸵鸟，这后面有袋鼠们。袋鼠，你可以给我们表演一个跳吗 ？Jump， 可以吗？你看袋鼠的耳朵在动。这个袋鼠真的很小，像一只巨型老鼠。这有好多袋鼠看着我。这几个袋鼠，它好像对人进来没有一点感觉，然后它就趴在这儿晒太阳。应该听到我说它们坏话了吧？抖了抖耳朵。这个背影真的很，你看它站了起来。这个袋鼠的头部好像有一点被染色了，它应该是一个黄头发的妹妹。哦，吃东西的袋鼠妹妹，这儿有一个
东西，它有点像黑白的火烈鸟。大家欣赏花园艺术展览。哎呀，我太矮了！它一进来就是这么多的手，这应该是喊救命的手吧？有东西在叫，我也不知道什么东西在叫。这就是好山好水好风光啊！你看这只鸟是彩色的，好漂亮哦！跟我打个招呼吗？你好呀！不理我。我现在超级兴奋，因为我马上要见到我的长颈鹿了。我终于看到长颈鹿热，长颈鹿，好可爱哦！长颈鹿吃饭，我可以就这样看它1个小时。它真的很可爱，它抬头了。它低头了，它真的很会吃。现在是它的觅食时间吗？它换了一个姿势吃。小可爱，小可爱，看看我好吗，小可爱？这都是它的屎哎，地上像珍珠奶茶的珍珠。它来了，它带着黑白的屎来了。哦，它真的过来了。白色这只真的很可爱，它喜欢把头搁在这个栏杆上面。白色的笑笑好吗？白色的，叮，棕色的你要过来吗？白色的、棕色的，你们就过来一只嘛。吃东西的小黑和吃东西的小棕，这是一个奶牛吗？哦，原来它不是奶牛，我以为站在那边的那个是奶牛，原来它是山羊。真的是一直用屁股对着我。看这些鸡，好美啊！它在给自己挖坑。你看，有我的名字跟考拉并排哦。你看这个黑色的在动的东西，然后它在游泳。小可爱，吃饭时间到喽！你好呀，小企鹅。哎，好可爱哦！真的好可爱，它走起路来。大腹便便的样子，一只飞碟潜水艇，它们飞得好快啊！这个东西看起来像一个猴子，但是它其实是一只熊猫。因为刚看不清它的脸，它的脸其实是长这样的，就是特别特别可爱的。Panda， 在这遥远的远方有一只反光的黑色犀牛在吃东西。ColourPop 有一个高光叫 Hippo， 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它把高光叫 Hippo， 因为它就是反着光的。有一只黑色的猫，它好像叫 Fishing Cat， 因为这个人造瀑布太吵了。这个是大象，我们终于看到了大象。这儿有一只小象，它在自娱自乐。真的，你看这个阳光好美哦，真的很好。它的环境真的很小哎，就这么点吗？大象好可怜哦。我看完了所有的动物了，我们现在要回去。我刚喝杯水。这是我吃了最后一口了，真的好热啊！我们现在已经坐在回 Circular Quay 的 ferry 上面了。这边这个呢，就是古老的监狱。那今天我们的动物园之旅就到这儿结束了。祝大家天天开心，See ya！
아가리 진짜 멀어